阿英，你们干什么？你的女儿啊，想要私吞我们家的钱。高万村长，我要求跟班亚离婚。我宁愿去死，我也不离婚。亚腾哥，他跟我在一起。不，他是我的男人啊！你是我的亲妹妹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好了，亚腾，你怎么会来抢劫？我来帮亚腾哥报仇。亚腾，这一次你不能找一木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7点，为来一戏剧台憎恨的漩涡。